哎呦呦，看小家伙自己，哎呦，他自己从床底下扒拉出来一个球，然后就玩了。你看，自己就能玩了。哇塞！不用别的人教，你别吭叽，让宝宝自己玩儿。你吭的，人宝宝以为自己拿错了呢。快去踢球去！你又去哪？哎呦我去！你以为床底下是百宝箱呢？哎，我没喊你果果，喊你女儿呢。啊，你也帮着喊呢。哎呦，妈妈真是奋不顾身，就给摁住了，是不？没钻床底下去。哎，小家伙，快滚起来！这秤有点碍事，放一边。你女儿咋业务那么忙，怎么又钻床底下去了？我去！我没关门呢，你进来了？啊？来，去，快弄回来！哟，动弹了，是不是在这底下呢？你去，果然呢，你在这底下偷偷的，嗯？你怕你舅舅揍你啊？拱出来了。哇，逆光拍着有点暗呢。好几天没看你小脸了，看长什么样了？长这样了。嘿嘿，哎呦，玩具啊就得放底下嘛，放底下它才能玩儿，能扒拉它。你多大了？老是进来就老吭吭唧唧的，嗯？你让小猫瞧不起你，你俩，他妈也爱吭吭唧唧，你俩整个组合吧，嗯？叫大坑套小坑。咦？吭吭唧唧的，哎，你怎么老像蹦得像小羊似的？嗯？哟，哎呦，难怪小猫的个都是顶级的足球运动员。二踢脚似的。哎，你可别，小猫玩的挺好的啊。球呢？漏了。哎呀，你去，别一惊一乍的啊！来，放这里啊，看你怎么能把这个斗踩翻，踩翻车。翻车！哎呦，你跑这里坐着呢啊？这干啥呢？哎，去，这竟然平稳的出去了。大好时光，舅舅带着外甥啊。你还是对小猫更感兴趣哈？那球你也没拿出来。果果，出来！果果看见孩子脱离自己视线时间比较长了哈，不放心了哈，过来找来了。嘎子舅舅在带着他玩呢。你放心，你去休息去。
你去休息去，你去休息去。